在金明昌休闲农场老板张清波陪同解说下，市议员张耿辉专程到文旦园里面挑选老长文旦树认养。由于受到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七堵区金明昌休闲农场种植30多年以上的老长文旦树开放外界认养的情况比较慢，目前园区内还有20几棵熟成后甜度可达12度的老长文旦树等待认养。疫情的关系我们每一年都试出100棵了，所以这2-3年都好像有这同样的问题，去年是市政府帮忙我们一直行销，所以100棵都认养完了，现在到目前为止已经6月底了，7月初了，但是还有20几株没有认养出去，所以现在我们已经把柚子不好的全部筛检完了，剩下的都是 很好的柚子希望有兴趣的人可以来这里参考一下。像这一棵来讲我们这下面平平的整个尖尖的这是文旦嘛文旦下面平，等到它下面有张开那时候是已经成熟了，所以我们认养一棵的话，几乎差不多现在我们不好的挑选完了，差不多有95%以上都是好的柚子。身兼基隆市休闲农会理事长的市议员张耿辉特地前往认养2棵老长文旦树，协助推广，也呼吁民众及企业一起认养，帮助农友。耿辉这边首先要感谢我们市政府，一直也帮助我们农民在推销这个我们农产品，尤其在这个中秋节前夕这个柚子，我们民生都所需要的一些物品的水果。那这边，我们这一次夫处也大概认养2株，那诚如我们刚才我们张老板所讲的，因为不好的果实它都已经筛检掉了，我相信所留下来一定是非常甜美的果实，那也呼吁我们基隆的市民好朋友，所剩不多的那一些我们柚子，希望能够大家一起来踊跃来认养，来我们帮助协助我们这些农民推展我们地方在地的农产品。夫处也认养2株。那我在耿辉在这边也诚恳的邀请我们这个有关弱势团体有需要的，我们可以在这个采收的时候，在中秋节前夕与我们夫处联络，我希望这2株采下的果树能够自送给我们弱势的单位的相关人员，那大家一起来享用。认养一棵文旦树只要2500元。农场老板张清波表示，每棵文旦树都可以生产出100棵以上的文旦。有兴趣认养的民众或是企业机关行号，都可以拨打02-2456-3667金明昌休闲农场电话洽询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。